仙七云志改编自萧鼎小说《诛仙》，由李易峰、赵丽、杨紫、秦俊杰、陈毅、唐艺昕 TFBOYS 演的古装仙侠剧。草庙村少年张小凡在经历全村尽灭的惨案后，被青云门收归门下。为报答师门的恩情，张小凡勤学苦练，却因自身愚钝一事无成，陷入迷茫与孤寂的他，心有鬼王之女碧瑶与好友林金宇从旁安慰陪伴，度过了人生中最彷徨的阶段。张小凡与林金宇、陆雪琪、曾叔叔等善良热血的少年一道，帮助善良斩奸除恶。一次次的坎坷磨难中，张小凡逐渐成长，而与碧瑶的情感也在患难与共的日渐深厚。然而鬼王为复活神兽们并颠覆青云设下了连环阴谋，张小凡悍然迎敌。就在命悬一刻之际，碧瑶舍身为他挡下了致命的一剑，重创昏迷。小凡带着沉睡的碧瑶流浪世间，鬼王死心不息，卷土重来。最终张小凡以其强大的勇气与信念挫败了鬼王，消灭了正反两派纠葛千年的过节，完成了少年时与碧瑶、林金宇一纵火的约定。在少年们的共同努力下，终换得山河锦绣如画，沃土千里绵延。性格倔强坚定，重情重义，身怀大凡般若功法和嗜血珠，因缘际会之下习得天下第一武功天书，是当世唯一一个佛道魔三修的人。原为青云门下大竹峰一脉弟子，师从田不易，入门前师承天音寺高僧普智七脉会武时，与小竹峰陆雪琪相遇，后在山海院与鬼王之女碧瑶相遇。第一次镇魔大战后，深入鬼王中，成为鬼王中副宗主鬼烈，人称血公子。碧瑶魔教鬼王中宗主鬼王之女，颜色如花，容貌惊人，一身绿衣，痴情无限，为爱可以付出自己的生命，是一位伟大的女子。由王俊凯饰演的少年林金宇，天资聪明，与王源饰演的少年张小凡共同经历屠村惨案后，败在青云门龙首峰苍松道人门下，善恶分明，孤傲却不失侠义。而王源饰演的少年张小凡心地善良间倔强坚韧，游走正邪之间，人不忘初心。据悉两人之间将有大量的对手戏。易烊千玺饰演的小七是孤旗山外的一只小野虎，出生时亲人惨遭被害，贪玩好动却重情重义，倾尽所有为报救命之恩。